所有各位同德，各位嘉宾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晚安。我是，谢谢您，我是今天晚上的节目主持人陈明佩。那么平时呢，大家会看到我都是在一般的商业的演唱会才会在舞台上看到我。今天是一个非常不一样，非常令人感动，非常令人值得学习的一个夜晚，包括我自己在内。那么今天下午呢，其实不瞒您说，我们就已经来到了现场，每一步每一个步骤每一句话，陈明佩都在学习当中。虽然我在舞台上主持了几十年，电视台也主持了相当久的时间，但是今天晚上我就是以一个学习的心，好像海绵一样，撑开我们的心胸，撑开我们的脑筋，让我们来吸收，让我们共同一起来接受法喜的夜晚，同时也为你们大家今晚的来到提早来到，我们掌声为我们自己鼓励鼓励好不好？谢谢您。哎呀，谢谢谢谢。那么在开场的时候，如果您进来是首300位的这个来临的嘉宾呢，大家都会获得一个惊喜，就是你们的手上都会获得一本开始人生，就是由广品师父所亲自执笔的开始人生的上册的再版。那么这个上册呢，在第一次发行的时候1000本很快的就销售一空了。那么这个再版的1000本呢，也是有一位非常有善心的这个人士，他说叫我在台上不要讲他的名字，索乐捐赞助的这1000本，已经是再版的发行是1000本。结果呢，好心有好报，人家说有好的事情都是会抛砖引玉的。那么结果呢，有一位善心的这位大老板，每次他捐多少钱他就会中一个大马票，所以他决定一不作二不休，他就认捐了600本，分作2场来送给各位现场的善信。我们分作2场，我们也为这位为善不为人知的这位善心的2位老板，我们掌声来谢谢他。好的，那么今天如果没有拿到这个300本的其中一本呢，我们在10月7号还有第2场法会，同样的也会在现场首300位来临的来宾，我们会送给您。那么2场总共送出了600本。那么所有的捐献，所有的赞助呢，今晚我们的主讲人特别交代我要跟大家说，我们就是把这个善款捐助在文殊中学和菩提学校作为经费，帮助那些学佛学习的孩子们，所以也为你们的来到，大家的善心，大家的开心。那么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好的分享。除此之外呢，你们在进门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觉今天没有名胜世界的工作人员带队？因为今天来到现场呢，都是佛总的佛学的这些义工团队，总共有20多位，他们身上穿着是，刚才学了一句英文呢，枣红色 maroon color 的制服。那么所以为什么要特别跟大家讲有这些义工呢？这20多位佛经班，就是佛总佛经班的这20多位的义工学生们，他们也是要谢谢他们这几位，我刚才特别问了他们的名字，他们还有会长，他们还有副会长，不容易啊。那么就是民国会长易亨、崇耀副会长及学员们，总共有20多位的这些义工们大力帮忙，谢谢。那么这些义工除了要带队之外呢，待会儿你们会看两边的大荧幕，他们有准备了，他们做了很多的功课。我们待会儿在这个主讲人在讲的时候，我们有2种语言，就是英语、中文，还有打字的画面，都是由这些义工团队他们花了1-2个月的时间所为我们精心所安排设计的。
那么你们在前面会看到两只 mic stand， 两只麦克风，待会儿还会准备四只无线麦 wireless mic， 这六只麦克风待会儿也会邀请这二十多位义工团队用他们的耳听，就人家说眼观四方，耳听八面的眼睛来看着您做什么呢？在下半场我们还会举行一个，就是您当耳在听师父在讲佛经的时候，佛学讲座的时候，有什么不了解，知其然而不知其所以然，听得一懂半懂，心里又想问又不敢问，有机会就是在下半场我们会有一个时间，就是给大家来提问，会答的尽量答，不会答的大家就多多包涵好不好啊？因为师父呢他非常的累，前天从印尼三宝龙回来，不远千里回来，这边就是要和大家在这里结一个善缘。那么在还没有邀请这个主讲人之前呢，先在这里跟大家讲一个小小的他的背景的故事。今天的主讲人广平法师，他是一位文学家、佛学博士，也是一位作家。他曾经他的经历，毕业自南洋大学和师资性训练学院，1980年依光明山普觉禅寺方丈弘传长老批度，赴其海外习律参禅，获泰国朱纳佛学荣誉博士，斯里兰卡总统颁赐贡献奖，新加坡总统颁赐公共服务奖章，曾任槟城弘传佛学院的院长，曾任新加坡佛教，现任新加坡佛教总会的会长，菩提学校的校董主席。那么今天我们就希望大家用您热情的双手，我们先合十起立，我们来恭迎今晚的主讲人，就是新加坡佛教总会的会长，那就是广平法师出场，我们先掌声热烈欢迎。参拜佛祖，现在我们就开始唱三宝歌。Thank you.